时间的弧线划分着边界，匆匆过的离别像有无期的怀念，放任我自己躲进了没你的陌生的世界里面。不过是再见，不过是再遇见。离开你的改变，尽可能的轻描淡写，然后怎么辩解重复在回忆里祭奠的那些从前。上气，不用管我的，也不用为我付什么医药费，不管用什么药，治疗多久，我的脸已经毁了。你放心吧，慢慢恢复，一定能好的。慢慢是多慢？等到我人老珠黄。你已经很漂亮了，这点小伤对你来说真的这么重要吗？你不是我，你不能体会，在我那样的家庭里，发生这样的事意味着什么。13岁我就发誓，我一定要走出那个家。我都走得很小心很认真，生怕出错。可是我现在再也走不出去了。幸好我们之前就办好了签证，我马上去买机票，我们今晚就走。我一定会找最好的整形医生治好你。姐呢？菲儿，你放心吧，就算你的伤真的治不好，还有我娶你呢。有事儿，你们先回去吧，我要换衣服了，司机还在等我。小然，我们应该还会有很多机会见面的，下次见。小然，小然，小然，你能不能冷静下来听我说两句？你都知道了？知道什么？这么多年来，我像个傻子一样什么都不知道。其实当年事情发生的太突然，我们都很慌乱。后来我们去国外安顿好之后，就联系不上你了。那至少在无措的时候可以说吧。小然，这不是一件愉快的事情，
他不想让别人知道，我作为朋友应该为他保密，但我向你保证，当时除了去国外看病，我跟他没有发生任何事情。那婚礼是怎么回事？这就是我昨天想告诉你的，我就是怕你多想，所以才说当面和你说，但是没想到你就这样出现在我们面前了。这么说还是我的错了？不，都是我的错。小然，你本来想给我们一个惊喜，我却给你个惊吓，对不起。我不明白，他的婚礼为什么要让你来筹备？不是他，是赵明轩，他一直都在为难我们家。这次回来之后，我才发现这边的局面比我想象的还要复杂。这场婚礼是赵明轩给我的一个难堪，但我准备接招，和他正面较量。听不懂。小然，承认这边很多事情已经超出我的控制，但我能向你保证的是，这和陈菲儿是不是新娘没有任何关系。这几天一个人在古朴，累吧？你可相信我？你知道我最生气的是什么吗？就是你对我的隐瞒。先给你个考察期吧。好，随时接受考察。小然，其实我这么说你可能不相信，但是在国外这么多年，我时常会想起来的人就是你，因为我们俩是分享了彼此成长的人。以前我可能太习惯了，忽略了你给我带来的温暖和美好，但是现在回想起来，你早就成为我生命中不能割舍的一部分了。婚礼结束了，我们可以一起回乌苏。嗯。唉，好久没有来这里了，我看人进去吧。不用吧，你先走吧，别让我爸妈看到了。呀，我们合计着还有会怕的事。你爸妈还是喜欢种花吗？嗯，这次回来看到他们阳台上又种了什么盆栽、小番茄、小草莓。等结了果给你尝尝。那要多久？不知道啊，几天、十几天、几十天，这么想吃啊？不是啊，我是在想，我们是不是也该考虑一下修成正果这件事啊？啊？干嘛？肖尚奇，阿姨，你怎么这么晚过来了？又来找笑然啊？不是，不是阿姨不告诉你，是笑然他不想见你。虽然我不知道你们发生了什么事儿，但是已经过去那么多年了，那就让他好好的生活，不要来打扰他了，好不好？
我怎么觉得这个陈菲儿不安好心呢？他都已经要结婚了，他跟你提以前干嘛呀？这不是给你扎针吗？不知道，我心里没底儿。你说肖尚奇真的能放下吗？还是说他看到陈菲儿跟赵明轩在一起才死心，才退而求其次选择了我呢？你这就有点钻牛角尖了啊。那不管多长时间，他过去就是过去了呀。肖尚奇能跟你一样干脆利落就好了。你扯我干嘛呀？有急事儿，速来酒吧。我不和你说了，我还有点事情，我晚点给你打过去啊。拜拜。嗯，哎，华哥，什么事那么急啊？慧儿啊，你也别怪我，我也受人之托，求我好几天了，真没办法。慧儿，我就想和你说几句话。松开。李慧，我就要走了。你那天摔吉他的时候，我突然特有感觉。我想跟你说，你就是我心中的缪斯，就连分手都是。今天我想唱一首属于我们的歌，来纪念我们的感情。离别的开始是各奔天涯，开始的离别会放下，缓缓地背着行囊，不回头的。你怎么来了？何校长打电话跟我说，不放心你过来。这孙子果然在，他想干嘛呀？离别的开始是各奔天涯。哎，不得不承认，他还挺自信的。你不会想原谅他吧？怎么可能啊，结束就是结束。缓缓地背着行囊，不回头的出发。起啦，嗯，赶紧吃早饭吧。嗯，老何，种什么花呢？不种了，那天把他们都铲了，省得费了半天劲，到头来都被别人摘了。哼！爸，怎么啦？先说说你怎么了吧，你和小琪怎么回事？我们两个没怎么，就是在吴苏遇上了。哦，你说的新室友就是他？你们两个住一起了？哦。七个晚上了。你们哦，要有点良心，我跟你们说，不管是谁以后沾了你们呢，你们都要记得是我们老何夫妇养大的你们，给你们养得又好又漂亮，知道吗？嗯，爸，你说我男朋友又帅又优秀，简直无可挑剔，你这怄的是哪门子气啊？嗯。你以前不是还说他算你半个儿子吗？能一样吗？能一样。今晚呢，肖尚奇来咱们家吃饭，你呢就对他像以前一样好就可以了。哎，不行，得比以前好才行。
学校门口那家鸡蛋饼，我正好路过，给你带了点。你以前最爱吃的，好几年没吃过了吧？谢谢。贝儿，你当年的事情，我是确实不知道。是我没让上级说的。也是。你们两个要是当时真把我当好朋友的话，也不会二话不说就走了。当朋友，你那惊天动地的告白，可也没跟我说啊。笑然，既然回来了，至少这段最接近幸福的路，能不能陪我走完？当我伴娘，好吗？现在我什么都有了，可我时不时还是会想起，咱们三个粘在一起的时候。感觉更开心，也更单纯。不管怎么样，你和尚琪曾经都是我最好的朋友。昨天你也看到了，想让有瑕疵的我站到现在的位置，就不得不用一些虚假的包装。可我希望，我的婚礼至少有一些东西是真的。还是老样子，鞋带总是开。不是教过你系双层的蝴蝶结？不对了。高中运动会之前，鞋带都是我给你们系的。你兜兜绕绕的说了一堆，不就是希望我给你当伴娘吗？可以啊。目前呢，我们正在收集客人的口味和餐饮的禁忌。本周五，我们的餐饮部就会推出全新的婚宴菜单。至于停车方面，到时为了防止出入口的拥堵，所以客人会分时段入场。具体的流程呢，还得进一步的优化。赵总 ，VIP 级别的宾客现在有多少啊？180人。这些人都比较重要，发邀请函的时候。不能有半点的失误。邀请函我全部亲自送。亲自送？这来得及吗？这些重量级的宾客可难碰啊。行了，这种事儿啊，小七擅长。哦，对了，云端的运维经理我又挑选了几位，您看。又是几位啊？那筛选的工作是你的还是我的？好，我再精简一下。好了，各位，散会。小齐，你留一下。我听菲儿说，伴娘是你的女朋友，那你们小情侣可要为我们的婚礼折腾上一阵子，辛苦。都知道了，到底怎么回事？也不是什么大事，他就是想让我给他当伴娘，那我就陪他走一程喽。你不用勉强，我可以帮你推掉。
我为什么要勉强？你又不是新郎。好啦，毕竟这么多年的朋友呢，他结婚我祝福他。不过一边又要培训，估计要两边忙一阵子。以后要是遇到什么麻烦事，一定要告诉我。现在还真有一个麻烦事呢。什么事？待会我们去找个便利店进点货。进点货？嗯。安慰剂。啊？啊？什么叫安慰剂啊？爸妸，我回来了。啊。叔叔阿姨好。哎，小齐。多谢。不用了。正好吃饭。嗯。何叔叔，给您带了一些红酒。一看就是我女儿的主意。你就说喜不喜欢嘛。哎，说一千道一万，我女儿喜欢他，我哪能不喜欢呢？啊，坐吧。行了，坐吧。哦，你以后要是有了女儿啊，也得过这一关。怎么样，好久没吃家里菜了吧？是啊。你们毕业那会儿闹别扭都说清楚了。爸，你当时非要跑去吴苏，还不是被他伤心了？那是误会。都是我不好。叔叔阿姨放心吧，以后保证不会了。可以吗？这个你知道吗？你做的糖醋小排啊，已经被上级放到他们酒店的菜单里面了。我叫吴苏，想吃就能吃到。啊，我的手艺那么容易拷贝啊？比不了。但是糖醋小排在我们季风酒店是特别受欢迎的菜，到时候还想请叔叔去亲自指导一下后厨。哎，我告诉你啊，糖醋小排成功与否，关键在于这个料汁。哦，你要哎呀，好啦好啦，今天先吃饭吧，下次有机会我们去小齐的那个季风餐厅亲自尝一尝不就好了？是吧？好，好，别好，吃吧。吃菜啊。没什么变化啊。这本书还在啊，以前我们在课间的时候经常一起看。哎，这本书你不是说特别难买吗？哎，当时我还借给你看过呢。奇怪了，这本书怎么在这个位置也有一个签名啊？你当时不是还给我了吗？啊，这就是你那本。我当时不是喜欢你吗？我看你那么喜欢这本书，抱着读了一个星期，我觉得还挺有意义的，所以就问你借了这本，把这本留下了，买了个新的还给你。但是你还给我那本不是也签名了？你的签名我签过那么多次了，当然会了。哎，还记得这个吗？我们小时候量的，你再量，我看看有没有变化。比三年前矮了一点啊。我还没站直呢。骗你的，一模一样。你过来，我跟你聊聊。啊，看看你有没有长高啊？以后就这么量，差一根手指到我下巴。哎，怎么可能？我肯定高过你肩膀了。
今天晚上能跟我回去吗？不行。去哪里呀？11点以前要回家啊，我们家的门禁时间啊。首先欢迎大家来参加今年的精英培训计划，在座的呢都是各地广电推选出来的优秀的新闻人才，希望通过这几天的短暂的培训，大家都能有一个不错的收获。一会儿自我介绍之后呢，我们会分各个小组考勤和小组课题的培训成绩，也会实时的传送给各位的领导，所以大家之后呢也会有大量的课后作业，那没有机会摸鱼的哦。各位好，大家可以叫我苏苏，我来自沪湖广电，请大家多多关照。大家好，我叫朱润涛，很高兴来到这次精英培训计划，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何笑然，目前在吴苏广电新闻频道，我之前在电台的情感节目当过主播，如果大家学习累了可以来找我聊天。笑然，以后你要经常来这，所有婚礼的相关事务都在这敲定。我们这里呢，每一个蛋糕都是一块艺术品，今天我们进行试吃和方案的呈现。笑然，我要控制体重，你帮我试吃一下。好。好没？豆沙，酸酸甜甜的，里面有小颗粒，应该是栗子吧，有点甜。什么水果也是甜。蛋糕的感觉。笑然，你能不能认真一点？我现在最认真的感觉就是腻，如果说你让我把这些全部都吃完的话，可能我也没有什么味觉了，也没有词可以形容了。钱小姐，麻烦您签个字。小兰，你帮我核算一下。冬瓜花心酱巴黎抹茶卡路里黄昏，这是这些蛋糕的名字吗？我怎么知道我刚刚吃了哪个啊？我顶多帮你算一下数吧，我刚刚吃了4个。你觉得哪一套最好看？都不错。你们比较喜欢哪套？我觉得这套就挺好的。谢谢。第三套，跟我的礼服更配。选上一套吧，顺便我想看看伴手礼。好的，你二位再稍等。我们去准备一下伴手礼的册子和样品，谢谢。为什么选第三套啊？你不是更喜欢这个吗？你可能不了解这些牌子，第三套是知名设计师的作品，那当然会更好一些。对了，你还没有跟我说，你是怎么和肖尚奇在一起的？你想知道？你猜。
里的男士袖扣数量不够，别忘了盯着点。明天你自己来吧。明天还有？甜品还要试第二套方案，礼品也没有选齐，然后怎么累了？婚礼筹备工作又不是一天就能做完的。菲儿，要不你还是找别人吧，我来上海是培训的，真的忙不过来。我哪有别人了，我只有你。得了吧，别跟我来这套。萧然，上期工作这么忙，你当我的伴娘，你做的越多就越是替他分担啊。幸亏你只结一次婚。带我干什么？还有些东西没拿，店员去拿了，稍等会儿吧。你去哪？我让司机送你。没事。萧然，你怎么来了？来接你啊。尚琪，听说你为了我的婚礼都忙坏了，辛苦了。没事，就当预习了。今天累不累？还好。来，要把鞋换上吧。你怎么知道我穿了高跟鞋啊？你不是发了朋友圈吗？我看到照片了。明天几点啊？下午3点之后都可以。知道了。走吧。进去坐坐。今天不行了，我还有些事。菲儿说你最近很忙。是啊，我要亲自去送180封请柬，时间确实有点紧张。180封？他们这使华人的什么招啊？这是我自己要求的。其实这是和德剧最核心伙伴见面的好机会，哪怕只有10%的人萌生了和云兰合作的意向，那也拓展了1倍的业务量，到时候还能把业务辐射到武苏。不愧是我男朋友。对了，以后不用来接我了，菲儿的事情我能搞定。往后恐怕只会更忙了，所以我想在能见你的时候多见见你。给你加点力量，走了。那我进去了。公司前段时间的危机过去了吧？我那个主意还不错吧？蓝总、佳总，哎，肖总，哎，幸会幸会。你说你们啊，一个请柬还非要当面给？我也这么说。不过听说蓝总你在，我就马不停蹄也赶过来了。哎，肖总啊，你们哥俩对德剧的事情还真是用心。我们对所有的客户都是100%的用心。哦，云兰开始接德剧以外的业务了？也是。业内呢经常把我们两家绑定在一起，但其实云兰除了德剧之外也有别的业务。不知道您知不知道，在吴苏有一家季风酒店。季风酒店？哎，我有印象，听说啊，短短3个月不到就扭亏为盈了。其实啊，蓝总，有些话可能有些冒犯，不知道你想不想听。你说。据我了解，你们公司在华东区的运营费用比平均值高10%，但是这3年的业绩都没有大幅度的增长。不知道您旗下的4星连锁新品牌运营商找好了吗？有点意思啊。你有什么想法，不如说来听听。
情了。你不要吓我。哎呀，光听多没劲呢、啊、你得去现场弹才带劲呢、啊。还得是音乐台直播的，我跟你说。来，老贺给你争取了个音乐盛典表演机会。我说老贺给你争取了一个音乐盛典的表演机会。改听相声了。来，给我弹首曲子听听。滚！我是免费唱片机啊，你想听自己出去听去。哎，我就想听你的。你有病啊你！你快点。别玩了，弦不准了。这不挺好的吗？哪不准？你故意的吧？行了，我弹不了了。你不就想听这句吗？什么意思啊？摇滚梦是唐岩给我的，这吉他是他买的，也是他手把手教的。他现在是走了，我的信仰也塌了。为了个渣男不至于，我也觉得不至于。可我现在就是一看到吉他就难受，琴弦摸着就烫手，生理反应你懂吗？希望你理解，谢谢。反正就俩字，废了呗。哎，什么失恋后遗症就不适合你，慧姐。我查的是本市收入增长速度，我刚才得到的消息 B 组主题就是这个，我们可能需要换主题了。怎么喝那么快？最近状态不好啊？也不知道，准备个婚礼那么累。都说婚礼是新娘累，怎么当伴娘累成这样？喂，今天晚上一起吃饭吗？
不行啊，我今天研讨到很晚呢，完了还要陪菲儿去婚纱店。天气预报说今天晚上会下雨，等会儿肯定不好打车，我这边还没忙完呢，我派辆车去接你吧。好。我找到一个，现在就是这个方向感。我们草拟了个意向，这个新品牌在未来的一年肯定会全国范围内大规模的铺开，你们云兰赚大了。行，我拿回去给法务看一下，如果没什么问题的话我们就走接下来的流程。痛快，云兰在业内还是有一些口碑的，但是你知不知道为什么这么多年我们从来没有和云兰谈过合作？为什么？就是差了这杯酒。你哥萧显呢，出去应酬连杯酒都不喝，不知道漏掉了多少商业机遇。说实话，腿脚不方便的很多圈子就进不去。老萧总把你调到前线来是正确的，等你拓展好就更胜萧显一筹了，到时候云兰肯定是你的。到时候你可别忘了，这关键的一步可是我推了你一把啊。走。慢走啊。太久，从前那个路口，孤单的人一直在等候。最怕那一句不过是朋友，转身后有许多借口，在时光里又回头。想记忆路口，我寻觅过太久，找回最初是我欠你的等候。想和你的以后不再孤单漂流，如果爱又重逢，我多想牵你的手，陪在你左右，我们不放手。Yeah.